没想到床垫已经变成影响家庭幸福和乐的关键了。哦，不过这个不是当事床，好，大家不用太过紧张。嘿嘿，好。哎，陈彦，我们看到床垫竟然意外登上热搜榜，艺人的家庭纠纷，而且大家很压抑，一个床竟然可以卖到上千万。对，这个这一次当然这不是当事床，就我们在讲这个所谓床垫的劳斯莱斯啊。哎，其实我也吓一跳，因为我回去想了一下，我们家那个床垫要多少钱？后来我发现这个床垫是要千万。其实基本上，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这床垫要这么贵了哈？因为这个床垫的制造商叫海思腾哦，他过去是做这个马具的，创立在1852年。那1952年的时候就变成瑞典皇室的御用品牌。御用品牌。那你说皇室御用也不至于说一般，就说你正常他自己制作的床垫是600万，那如果你要求说定制哦，要千万。那为什么？当然，第一个，我觉得纯手工制作这是一个主要的关键。可是手工制作之余，最重要是里面的材质，就这个床垫里面的这个内里啊，是用什么做的？马尾毛啊，因为我自己平常有在骑马。那你平常会看到，就是说下雨啊，淋湿的马，它可以直接这样子，就是轻甩它的这个马尾，它就把雨水甩掉。哎，为什么它可以做到？因为马毛的透性度非常好，你知道里面还有一些这个毛孔，所以它具备调节温度跟湿度的功能。你简单讲哈，就是在床垫里面加了 air conditioner 啦，哦，就加把这个空调装进去。但是你说这个很稀奇吗？因为马尾毛一年只能剪一次，产量很少，所以很稀少。对，像这样的一张床，像这样一张床垫，一般正常180×200公分的床垫，你知道手工制作，你要几匹马？哇，160匹耶！一年一次160匹，而且你手工，我还要你看这个图片你就知道，它从早期一开始的时候，你就要手工去编织一根一根的处理，对不对？一根一根的处理，不能用机器，不能用机器，一定要用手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机器你不小心把毛的纤维弄断了，它的这个空调的效果可能就丧失了。而且因为说真的，真的能够持续延续这样的一个师傅，甚没有几位。能够做这件事的师傅剩没几位，那你现在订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它全球限量只有80张，那你订一张床要等多久？等9个月，所以把它称为这个床垫界的劳斯莱斯啊，我觉得不为过了哈，不为过了。但是躺在上面，整个人会不会变得更幸福？这个我不确定，哦，这个我不确定。但是也因为这样子呢，大家也开始关注说，哎，那台湾有没有类似的这种床垫的一个股票？只有一家，好，新贵的股票，只有一家，真的只有一家叫床的世界。那所以很合理，因为床的世界它当然是卖床的哈。那它的毛利率，既然我们看了一下哈，因为台积电的毛利率，大家都说哇，冲到60%很厉害，对不对？是。它的毛利率居然高达66.09%，哇！而且一年的这个上半年的 EPS 就3.02喽，上半年就赚3.02，毛利率比台积电好，获利也很稳定。你说啊，会不会是最近啊这个议题发烧的关系？可是长期来看，它的毛利率都不错。你看去年毛利率也有63.93%，去年也赚了5.7%。配股利3块钱，还可以用来存股哎，没错哈。当然，这个早期创办的时候啊，这个资本额其实才50万，但到现在十几年了哦，2.1亿哦，它是新贵股。那我也特别提醒大家哦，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，新贵股基本上它的流动量是比较少的，对，而且法人其实也没办法参与这个买卖哦，所以变成在操作上，如果你今天看完，那你觉得对，哎，它的获利毛利率很好，获利也觉得稳定不错，而且它的配息，你看5.7配了股利3块钱，也是长期配稳定配发股利的公司。那产值2.2亿哦，产出5400多张的床垫，你想要买进的话，你还是要去衡量交易量的风险，这个我要特别提醒大家哦，因为我怕大家看到，哎，这个床的世界，我买不起床垫，我来买相关的股票哦，这个部分你就要注意，因为流动量真的确实相当相当的低，股价当然在这个议题之下确实有一些反应了，有一些反应。那重点还是看到过去股利的一个发放相当相当的稳定，但是我觉得议题的一个发烧，也让我们关注到。原来传统产业里面，如果你有你的特殊性，你有你的很好的一个这个 know how 或是经营能力，你公司还是可以稳健发展，而且配发很好的股利。大家其实未来在炒作议题的当下啦，我觉得也可以去思考这一方面的一个这种投资的一个思维。好，不过陈彦，你刚刚提到嘛，他配股3块钱嘛，那么殖利率其实
超过七趴，到底适不适合用来存股？对，因为如果我们去看它的过去几年，因为我们不能单看一年，就是说哦，它配息很好，我们就觉得说它是给存股的标的，所以我们回顾过去几年，一般来讲大家看五年，那如果对，因为它刚新贵啦，所以你要看到十年的数据好像也不行，但以过去五年来看，确实股利的发放相当的稳定，是以目前来看，殖利率也不低。哦，你看7%，相较于大家过去在存的金融股，哦，是目前的3%、4%或5%，哎，它其实是相当诱人的。那确实，如果以它目前经营的稳定度来讲，我觉得确实是一个可以值得去考虑的一个存股的标的。但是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因为它的交易量并不够大，所以当你要大幅买进的时候，你可能会不小心扰动到这个股票的一个股价，所以假设说今天你要存股，我觉得建议可能把买进的时间点稍微再做一个分散，然后分更多次的一个买进，才不会扰动到这个股价，免得你自己空欢喜一场，想说哎、欸，我怎么买了股价涨了啊？原来是我自己买的啊，哦，就不会有这种意外发生。对，好，我们稍后回来要来关注的是呢，美国的经济呢现在会陷入衰退呢，似乎已经是毫无悬念了，但是它衰退的时间点究竟是会落在什么时候呢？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稍后回来关心。